到底什么样一部悬疑片让网友们如此评论它？看不懂的哭了，看懂的绝望了，吃血馒头的人安然无恙，善良的灵魂却无处安放。说的就是这部《爆裂无声》。它不只在告诉我们凶手是谁，而是通过剧情把上层失态、中层失德、底层失语的社会症状展露出来。这是一部好电影，豆瓣35万评论 8.3 的高分，却没有获得任何奖项，这也是大家唯一不理解的地方。剧情是这样的。这天，常年在外地矿里干活的张宝明接到妻子电话，说儿子小磊丢了。他连忙收拾东西往家赶，路上在丁海的羊肉店下了车。几年前他与丁海有过一次冲突，当时全村都签订了土地征用协议，只有张宝明不签，但是只要有一个人不签，全村人都拿不到赔偿款。两人因此起了争执，打斗过程中不慎用羊骨头刺瞎了丁海的眼睛，也就结下了梁子。所以儿子丢了，张宝明第一个想到的就是丁海。他走进丁海的店来验证自己的猜想，果然没坐一会儿，屋内就传来了孩子的哭喊声。激动的张宝明冲进屋去，可摘下面具发现是丁海的哑巴儿子汉生。这孩子也可怜，因为小时候喝了太多污染的水源，影响了身体发育，所以至今也不会说话。张宝明有些失望，到家后妻子向他诉说了儿子小磊出事那天的情景。因为这个地区矿工业发展迅猛，村子周边污染严重，常年在这里生活的人身体逐渐出现慢性病。张宝明的妻子就因为身体越来越差，近年来不得不让儿子小磊代替自己放羊。然而这天放羊后，小磊就没再回来。张宝明先是给儿子学校的校长打电话，可校长正在给一个慈善家颁奖，也就没空接电话。咱们先说这个慈善家吧，他叫苍万年，是一个很有势力的矿老板，就喜欢两件事，一个是在家穿着西装吃火锅，一个是拿着弩在外面猎杀动物。最近苍万年被竞争对手举报非法采矿，他先是请了一个当地最牛的律师帮自己摆平案子，又把举报他的这个人抓过来，差点就立正法，并强行把对方的矿场收购了，这真叫有钱任性。另一边，没联系上校长的张宝明先去警察局做了个备案，然后自己拿着照片一路走一路问，就这么走到了一家矿场。对了，这里说一下，张宝明是个哑巴，人很正直，而且擅长用拳头说话。矿场的老好人看着他可怜，便让他在这里吃饱饭再找。这时厂子里来了一伙人，这伙人正是苍万年手下的马仔，这个矿场也就是之前被他强行收购的那个矿场。领头的老李让厂子原有工人撤走，以后由他们来接管，那工人们肯定就不干了，又不给结工钱又让走，于是两伙人打了起来。看着老好人也挨打，张宝明不得已参与了战斗。打人挨打倒是小事，过程中他砸坏了苍万年车子的挡风玻璃，这下连小头目老李都慌了，连忙给老板打电话汇报情况，顺带把张宝明来矿上找孩子的事情跟老板说了下。苍万年叫他把张宝明带回来，老李怕他不肯上车，于是就谎称见过这孩子。但令人意外的是，苍万年看了孩子照片后，不光不让他赔车子，还让张宝明愿意的话可以来自己的矿上工作。看到老板对他这么客气，这让老李心里有些不平衡，便在送宝明离开的时候叫几个小弟将他痛打了一顿。回家后，邻居提供了一个线索，说小李失踪那天晚上，村边山沟停了一辆银灰色小轿车，车子不像是村里的，转天车子就开走了。另一边，检察官在上次苍万年的非法采矿案中发现疑点，案子需要重新梳理。他认为是他的律师徐文杰故意做了手脚，打电话给他还一直没人接，这让苍万年很恼火。要知道现在正是矿场收获的好时期，要是因为官司耽误了工期，损失就太大了。张宝明到村口开始往墙上贴寻人启事，丁海的儿子带着奥特曼面具走了过来，他把面具给宝明，宝明不明白这是什么意思，看了他一眼就直接走了。在街上发传单的宝明碰巧看到老李一伙人，气愤的他拿起旁边修车的扳手就骑车追了上去，中途老李在旁边小便，张宝明上去就是一扳子直接放倒，看这场景司机直接被吓跑。令张宝明震惊的是，他竟然在老李的车里发现了一名被绑架的儿童，本来就对他们有所怀疑，张宝明确信这一定就是小磊。看到司机带着人回来，他扛起麻袋就往山上跑，为了摆脱老李那帮人的追赶，宝明扛着麻袋藏到一个山洞里，解开袋子一看，他傻眼了，袋子里的孩子不是小磊，是一个小女孩，这是怎么一回事？原来这是徐文杰的女儿，非法采矿的案子中，苍万年误以为徐文杰私藏了公司文件，于是苍万年绑了他女儿做筹码来换取文件，没想到计划竟然被半路杀出的张宝明打断。看到不是自己的孩子，张宝明虽然失落，但没将女孩还给老李等人，而是在孩子身上的校牌找到了徐文杰的联系方式，想必这孩子应该是放学后被绑走的。他给徐文杰发信息，说自己救了他女儿，约了时间地点让他来接。为了找到张宝明和徐文杰的女儿，老李给张宝明打电话，谎称他的儿子在他手里，让他拿小女孩来换，张宝明还真信了，但他没有把小女孩还给他们的意思。
一个人向苍万年的公司走去，但也因此没能和徐文杰碰上面。老李回来后跟老板坦白了事情来龙去脉，苍万年气得拿着烟灰缸就给老李来了套军体拳。另一边，徐文杰在约定地点一直等到手机没电，进丁海的店里充会儿电，而一旁的汉生看到徐文杰后走了过来，跟他做了一个拉弓的动作。徐文杰脸色煞白，慌张地走了出去。在门口的徐云启室上看到上面的号码和救他女儿的这个人是同一个号码，他慌了神。孤身一人来到公司的张宝民不信被苍万年所擒，苍万年也跟他解释这里没有小磊，是自己手下骗了他。为了去掉对方的疑虑，他打开密室来证实这里没有小孩，只有自己射杀的动物标本。转天苍万年便带着张宝民朝约定的地点赶去，在路上张宝民用车厢里的一个箭头割开了绳索，并在到达约定地点时从苍万年手上逃脱。张宝民在逃跑的时候见到了徐律师，正要打算带徐文杰找女儿，却又被苍万年拦住。苍万年举着弓让徐律师把东西交给他，其实徐律师并不知道他要的是什么东西，他恳求苍万年先放走张宝民，因为只有张宝民知道女儿在哪里。对话中徐文杰对苍万年说了一句，你还想杀了他。这时警笛声响起，是徐文杰报的案。趁苍万年慌神的一瞬间，宝民与他扭打在一起，情急之下宝民拿出刚才解绳的箭头插进苍万年的腿，苍万年拔出箭头却在仔细观察后把他埋了起来。看到这你是不是一头雾水？别着急，咱们往后看。张宝民带着徐文杰去了山洞，在里面找到了昏迷中的女儿，看着徐文杰抱着女儿，内心无比想念儿子，却又苍白无力。徐文杰走之前又刻意回头看了一眼这个山洞，看着徐文杰渐渐离开的背景，他瘫坐在地上。苍万年和徐文杰被抓到了警局审问，苍万年坦白了自己违法采矿，徐文杰也承认了自己帮苍万年打官司找人做伪证的一个事情，以及两人在车里交易的经过。当警察问他们还有什么要说的时候，他们都说没有了。几天后，宝民家附近的山也被采矿公司炸了，伴随着宝民的表情仿佛儿子就像这座山一样已经离开了这个世界。这天中午，丁海端着饭碗看儿子还在墙上画画，他让汉生进去吃饭后仔细看起了儿子画的是个啥，内容是拿弓箭的人和戴眼镜的旁观者在山下杀死了放羊的小孩。丁海看着看着脸色大变，冲进屋去。电影到这里就结束了，但是故事还没跟大家讲完。这幅画告诉我们，汉生其实就是目击证人。咱们把电影里的细节捋一捋，汉生把面具给张宝民，这个面具应该就是他儿子遇害现场掉落的，被远处看见全过程的汉生捡走。汉生对着徐文杰做拉弓的动作，徐文杰看到后脸色大变，说明这个事情跟他肯定有关。张宝民砸坏了苍万年的车子，苍万年不仅没要求赔偿，还让他来自己的矿场上班，这应该是苍万年做贼心虚的表现。苍万年在整理弓箭时发现少了一个箭头，他的表情有点不对劲。在被张宝民用车上捡到的箭头插进大腿后，他拔出来箭头仔细看，当即又埋了起来，这应该就是杀害小磊的那支箭。剧中也暗示了苍万年有射杀动物的爱好，而张宝民儿子又是放羊时失踪，还有三个人在山上打斗前，徐文杰对苍万年说了一句，你还想杀了他，这就暗示着他之前杀过人。这些线索都串联起来的话，应该是苍万年被告后心情不好，徐文杰开着村民看到的那辆银灰色小轿车拉着苍万年来村子周边的山上狩猎，碰上张宝民儿子小磊放羊，在射杀羊的时候误杀了小磊，再配合上徐文杰离开山洞时又回头看了一眼山洞，两人应该是把小磊的尸体藏在了这个山洞里。但是电影结尾时屏幕出了一行字，写着小磊的尸体仍未找到，那可能村子周边爆破的那座山就是藏小孩的那座山。故事应该就是这样，因为导演最后也没有给明确答案，所以我说的可能也不完全对，大家有时间可以再看一下全片，这个电影真的非常不错，有很多关于人性的暗喻。即使看过很多部国外优秀的悬疑片，这部《爆裂无声》在我心中依旧有很高的地位。这是一部好电影，推荐给大家。感谢关注，我们下期再见，拜拜。